想听交通工具的声音，还有6种声音哦，是河流文创。好了，港口边停了好多的船船，妹妹播一下船船的声音。哇，还有什么？这是渔船航行的声音。我很喜欢它有介绍这是什么的声音，让小朋友们知道原来是那个声音。就妈妈没有陪读的时候，小朋友自己读的时候也可以知道。然后可以让小朋友，那你要不要找一下这个东西在哪里？救生圈在哪里？找。可以让小朋友延长玩音效数的时间，是它的找一找的设计，是吗？这个不是啦，这个是什么？我也不知道。浮起来这个东西在海面，在船上有没有看到？找到了。那你有没有看到捕鱼网？谁在捕鱼呀？有没有人在捕鱼呀？啊，龙宝找到了，对不对？龙宝，这是妹妹在看。你有没有找到船锚？船锚可以固定住。找到了，对。好，那我们看下一个哦。哇，好多的车哦！妹妹帮我找一下车的音在哪里。好，关起来啊！龙宝让妹妹。好，不找，现在是妹妹看。好了，这样会坏掉。对，这样坏掉怎么办？好了。好。这是高速列车经过声音。高铁好快哦！这是什么？交通标志在哪里？不要。好了，龙宝现在是妹妹看的。吵架是常有的事。你再去拿一本来看。标志对不对？好，然后呢？飞机的声音在哪里？哇，螺旋进去有没有哒的声音？宝宝你要自己去拿。好，给你按一下。好了，给你按一下。直升机螺旋桨的声音。好了，车库是修理汽车的地方哦。有很多人在修理汽车。对，他要修理汽车，妹妹按一下声音好吗？在哪里？这个引擎的声音，对不对？汽车发动引擎的声音。钥匙在哪里？妹妹有人钥匙掉了。钥匙掉到哪里？小龙宝找到，对吗？那妹妹有一个轮胎在哪里？这个有轮胎的。这个是轮胎，可是长得有点不一样哦。你看这个的轮胎在哪里？这个也是轮胎，但还是有一点不一样。龙宝找到了是不是？妹妹没有找到，生气。好，在这里。好，然后它总共一本书有6个声音，你就看完了。好，那妹妹自己再去旁边看一下。消防车我们刚刚有看到吗？没有。没看到，妹妹跳过了。这是消防车警报器的声音。好了，那我们看完了，拜拜。